觉得你爸睡着了没有？睡着了呀。他觉得自己没睡着，你信不信？这还能赖吗？等一下我录个音哈。喂，你打呼了？我什么时候打呼了？我又没睡着。我感觉我没睡着呀，我还在想事情呢。我的乖乖，等你死了我就先烧你的嘴，你嘴太硬了。